第二章，请对婚姻说是。当你牵住他的手，开始准备步入婚姻的殿堂，你就像一位明星闪着光亮隆重登场。婚姻拉开了帷幕， Yes 是一句承诺，是对彼此的承托。我选择了你作为我终身的伴侣，从此相依相伴，永不分离，这是一句承诺，也是一个诺言。婚礼上是怎样宣誓的？我某某愿意选择某某作为我的丈夫或妻子，并永远爱他，从今直到永远，无论是顺境或是逆境，富裕或是贫穷，健康或是疾病，快乐或是忧愁，永远不离不弃，白头偕老。这是一句诺言，也是双方的承诺。这个 yes 是你和我共同的许诺，共同的约定。看那海岸上拍婚纱照的人，新娘穿着白色的纱裙，新郎穿着整齐的白色西装，他们在山海之间，山盟海誓，约定厮守，永不分离，就像一对鸳鸯在秀恩爱，耳鬓厮磨。岁月锁定在了那一刻，小家的墙上挂着蜜月时的照片，时时刻刻地回望那一刻，将这甜蜜藏在心里，又挂在嘴上。亲爱的，我爱你。你们手牵着手，走在海边细软的沙滩上，夕阳斜斜地照下来，两个人的影子重合成一对，心心相印，永不分离。请对婚姻说是。在有爱情的婚姻里，婚姻是如此的甜蜜，你不会想到有多少繁琐的其他，你并不在乎其他的事情，其他的事都是其他，都属于外面的世界，外面的人。将诸事抛至脑后，在婚姻的世界里，就只剩下你和我。请对婚姻说是。这一句 yes 落地有声，铿锵有力，印在了彼此的心里。我选择了你作为我的丈夫，你选择了我作为你的妻子。这一句 yes 是多么有力的承诺，也是多么的有担当。从此彼此有了相互的依靠，你可以成为大树遮挡起一片天，我可以成为藤蔓依偎在大树的身旁，你可以成为港湾让船舶有停留的地方，我可以成为微风轻抚温暖你的心灵。夫妻生活是甜蜜的，从少年长到了成年，又相互结为了伴侣，从一个人走到了两个人的世界，又从两人的世界回到了一，心心相印，两颗心合成一颗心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请对婚姻说 yes。 当你在深夜工作时，有人为你端来一杯温暖的汤水，有人能够陪在你的身旁，当你出门旅游时，有一双手牵起你的手，共同坐下来欣赏美景，甚至当你在点餐时，都可以选择温馨双人餐，你从他的话语里体会到了爱，体会到了丰富，体会到了精彩，你和他的窃窃私语透着幽默和风趣，你撞我一下，我蹭你一回，这是你们两人世界的秘密花园。你们俩才懂得暗语，你的视野变大了，因为有他，你的视野至少扩大了一倍，你们可以成立一个家，家庭
幸福的小花园，小庭院。 Yes， 这是人生的一个历程。当你选对了他，他选对了你，彼此都是幸福的。